大家好，我是小颖，做个用美食治愈生活的掌勺人。别瞧冬瓜模样普通，做了可是下饭神器。今天分享一道红烧做法：软绵瓜肉吸收汤汁，咬开瞬间鲜甜味并发，配之白米饭，不知不觉就多添2碗。今天去市场花了3块钱，就买了这一大块冬瓜，沉甸甸托在手里，表皮还带着新鲜的水汽，这分量足得很，实惠又划算，光看着就觉得值了。把冬瓜放案板上，用刀从中间对半切开，青白色的果肉里藏着软乎乎的瓜囊，用勺子顺着边缘轻轻一刮，瓜囊慢慢落下。瓜囊的质地软绵，满是水分，还裹着细细的纤维。要是不去除，做菜时很容易煮得软烂成泥，混在瓜肉里会破坏口感。原本脆嫩的冬瓜也会因此变得糊糊的，吃起来没有清爽的层次感。一定要提前处理干净，再把冬瓜分切成小块，处理起来更方便削皮。夏天正是冬瓜大量上市的时节，也是它1年里最甜美的时候。冬瓜不仅富含维生素、矿物质，还有丰富的膳食纤维。减肥期间的朋友不妨多吃些。削好皮后，把冬瓜切成厚度均匀的块，我偏爱切得稍厚一些，这样红烧时不容易煮烂，还能充分吸饱汤汁。咬一口软乎乎的，满口都是满足感。要是切得太薄，煮着煮着就容易碎成小块，影响口感。全部切好后，装进大碗里，起一把白糖，撒进冬瓜块中，下手抓拌，让每一块瓜肉都能均匀裹上糖粒，确保白糖充分接触瓜面。搅拌均匀后，将冬瓜静置5分钟，糖分会慢慢渗透瓜肉，逼出里面多余的水分。这样杀出水分后，冬瓜后续烹饪时更容易吸味，口感也会更紧实入味。趁这个时间来准备配料，取几只提前浸泡好的干鱿鱼，把它切成条。切好后，把它放入盘中备用。一把浸泡好的干虾放进盘中备用。取一把去皮的大蒜，用刀背轻轻拍扁，这样能让蒜香更充分释放。再随意切碎成蒜末。接着处理生姜，切成薄片，再改刀切成细丝，最后切成末。另起一把葱白，切成细碎的葱花，蒜香混着姜的辛辣和葱白的清香渐渐弥漫开来。把这些切好的配料一起装进盘子里。智慧儿冬瓜已经腌好了，来看一下，杀出了不少清亮的水分。原本硬挺的瓜块变得软软的，带着韧劲。倒入适量的清水，轻轻淘洗去表面的糖分。洗干净后捞出来，放在沥篮里沥干水分。接下来起锅烧油，油微微热，取几块培肉放进锅里，小火慢慢煎之。随着油温升高，培肉渐渐酥紧，滋滋冒出清亮的油脂，边缘煎得微微焦黄。亲爱的朋友，这段视频真的超费心力，
小颖每天在分享简单好做的家常菜。今天这个冬瓜做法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别忘了点赞、留言和转发哦。你们的每一份支持都是我更新的动力，真的特别感谢大家。把煎出来的猪油留着，捞出控油后的肥肉渣就可以丢掉。这滚烫的猪油用来炒冬瓜，香味能瞬间提鲜增香。把沥干水分的冬瓜倒进猪油锅里，小火慢慢煸炒。翻炒约50秒后，盖上锅盖，大概焖3分钟，让瓜肉初步变软。开盖瞬间，猪油的醇厚香气，混着冬瓜清甜扑面而来，格外诱人。继续翻炒50秒，再次盖上盖子焖2分钟。时间到后，开盖快速翻炒，让每一块冬瓜都裹满透亮的猪油。猪油的香润裹着冬瓜的绵软，吃起来油而不腻。炒的冬瓜边缘微微焦黄。待至金黄油刚时，先盛出来装盘放一旁。锅中的猪油留着不要倒。先把葱姜蒜下锅，小火慢炒出浓郁的香味。接着放入鱿鱼和虾仁，快速煸炒至食材变色出香，海鲜的鲜甜味混着葱姜蒜香，瞬间弥漫开来。随后倒入之前炒好的冬瓜，转大火快速翻炒，让冬瓜与鱿鱼、虾仁充分融合。开始调味，加适量的生抽提鲜，1勺蚝油增香，再来少许老抽调色，食盐少放即可。料汁一入锅，香气立刻变得醇厚诱人。转小火慢炒，让酱汁裹进每块冬瓜。猪油的醇厚裹着酱汁的咸香，混着冬瓜本身的清甜，口感油而不腻。最后淋小半碗清水，翻炒至冬瓜吸足水分变软。盖上盖子，小火焖煮2分钟，让味道彻底渗进瓜肉里。开盖就是满屋鲜香啦！浓郁的汤汁裹着冬瓜，瓜肉已经呈半透明状。继续翻炒1分钟，锅里的汤汁渐渐收浓，冬瓜吸足了味道。淋入少许的水淀粉勾芡，再滴几滴明油，快速翻炒，让每块冬瓜都裹上满满一层亮泽的汤汁。瞧，这红亮的颜色，还没出锅就香气扑鼻。冬瓜自带清甜混着酱香，软嫩却不烂糊，每一口都下饭。最后撒一把翠绿的葱花，端上桌，瞬间增色不少。这道营养好吃的红烧冬瓜就做好了，几块钱成本煮出一大盘，酱香浓郁又清爽不油腻，软绵的瓜肉吸饱汤汁，配米饭吃得特满足，简单实惠又下饭。好了，别忘了点赞关注呀！你们的每条留言我都会看，愿快乐常伴。我们带着更多干货，下期不见不散。